到这首经典歌曲还有这首 MV， 资深的歌迷就知道是好莱坞演歌双栖女星奥利维亚纽顿强，她在抗癌30年之后凌晨传出病逝的消息，享寿73岁。奥利维亚纽顿强5岁就移民澳洲，14岁就和同学组成了女子团体，1978年和约翰屈伏塔合演的电影火爆浪子奠定她的巨星地位。奥利维亚纽顿强4度获得葛莱美奖的肯定，被澳洲视为国宝级的天后。2000年雪梨奥运开幕典礼，她更登台向全球40亿的观众演唱。如今传出离世的消息，让粉丝都很不舍。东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